最后计算天时，昨夜无星无月，伸手不见五指。郭李两人又都是擅长先发制人的西凉奇骏武将，自会上演一出好戏。有袁公子在，什么事都办得成。运筹帷幄之间，决胜千里之外。七师弟啊，多谢你飞鸿传书告知城下一句，令我得以施展这样的计谋。看来争夺卧龙称号的只剩下你我了。是骑兵，这种速度是护城大将军华雄的赤骑军。护城大将军华雄在此。这就是赤骑军，这些西域的汗血马比我们中途马快1倍以上啊！怎么办？会被包围了，怎么办？别逃脱！照样不费一兵一卒便可逼退华雄，各位觉得如何？